我动漫圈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明，今天又到了我们的这个每周三六零时段，现在就让我和大家回顾一下上周车坛的这个重点新闻，很多新车。第一则新闻，万众期待的新一代德纳黑日终于来到我国了。德纳黑日这一款高端豪华 SUV 一向来长得不错，那来到这个新一代的车型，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外形上是更加的锐利，更加的时髦了。我个人是很喜欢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轮廓，我觉得蛮运动化的感觉。然后还有这个车尾部分呢，横贯整个尾门的这个LED 尾灯，我是觉得晚上的这个辨识度是非常的高的。在外观部分呢，我国的这个新一代黑日采用的是一个18寸的轮圈的设计，然后在配备部分，它拥有这个全 LED 的头灯组，并且支援远近光灯的这个功能。同时，它在这个尾门方面，它也是一个电动开启以及支援脚踢式的操作。在内装部分呢，相比起上一代的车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新一代的黑日在整体的这个质感还有科技感的呈现上是进步了不少。不过呢，由于我国所引进的这个 Harrier 是Harrier Luxury， 在日本它不是这个顶级版本，所以在配备上呢，它还是有一些差异的，像是包括中间的这个点席机是一个8寸的配置，但是至少还支援这个 Apple CarPlay， 还有 Google 的 Android Auto 手机互联功能。而这一回这个新一代的 Harrier 也同样是少了这个双色的内装设计，不过在配备上，除了我刚才所说的这个8寸触屏主机以外，其实我国的这个新一代 Harrier 还是相当的丰富的，它拥有一些蛮特别的配备，像是这个电子后视镜，然后还有手机无线充电插座，具备自动解除功能的这个电子手刹，还有一个我个人很觉得很特别的，那就是这个会变色的天窗，它可以 自行调整这个亮度。以及最后就是在这个安全配备部分呢，它拥有完整的 Toyota City Sense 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包含了拥有这个支援 Stop and Go function 的主动式定速巡航。而在动力配置部分呢，和上一代 Harrier 采用这个 Turbo 涡轮增压引擎不同，这一回这个新一代的 Harrier 又再度回归 NA 的怀抱。它搭载的是 2.0 L 的 Dynamic Force 自然进气引擎，这具引擎可以产生173 PS 的最大马力，峰值扭力则是203 Nm， 并搭配 Toyota 最新的这个 Direct Shift 变速箱。同时它也支援这个驾驶模式切换，有三种模式，分别是 Eco、Normal 以及 Sport。那我国的这个新一代 Toyota Harrier 只有单一车型，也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这个 Harrier Luxury， 它是整装由日本进口，所以在售价方面呢，大家可以参考旁边这个列表。这样的价格买一台 Toyota Harrier， 你觉得如何呢？你会买吗？第二则新闻， Suzuki 真的回来了，而且一回来不是先发表什么普通版 Swift 还是 Jimny， 而是直接推出这个小钢炮 Suzuki Swift Sport。那在这里就和大家大概复习一下这个新一代的 Swift Sport 的规格。首先呢，它采用的是这个 Suzuki 最新的 Hardtech 平台打造而成，拥有轻量化以及高刚性的特性，也让这一台车的重量只有970公斤而已，比 MyV 还要轻。那关于这台车，其实我上回曾经为大家试驾过，大家可以点击上方的这个小白点回顾一下。但是我国的这个官方版采用的是一个16寸的轮圈配置，这个就和我上一回所试开的 Recon 版的17寸是有所不同的。而在内装部分呢，我国的这个官方版 Swift Sport 基本上也是保留了大部分的配置，像是这个支撑性和包覆性相当足够的这个运动座椅。同时我之前就很喜欢的这个多功能仪表盘，这一回也是照搬了过来。它除了显示这个油耗档位以外呢，它还可以显示水温啊，然后包括这个增压值、 G-Force 等等的这些额外功能。我觉得以一台 B segment 的 Hot Hatch 来讲，它的这个功能真的是相当的足够。除此之外呢，我国的这个官方版 Swift Sport 还导入了支援 Apple CarPlay 以及 Android Auto 的手机互联功能的这个唱机，但是呢，我国的这个 Swift Sport 就不具备了先进主动式安全的功能。而在动力方面，我国的这个官方版 Swift Sport 依旧是采用改款前的 1.4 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引擎，这具引擎可以产生140 horsepower 的最大马力，峰值扭力则是230 Nm。所以变速箱方面呢，哎，朋友们，首排并没有导入我国，我国的这个官方版 Swift Sport 只具备自排变速箱可以选择。这一方面是我个人觉得相当可惜的一点，就不知道大家觉得如何呢？但是无论如何，这一台车它的0-100的加速表现为8秒，而油耗则是 6.1L/100公里。以一辆性能小钢炮来说，我觉得这样的数据其实是相当的不错。目前这个官方版的 Suzuki Swift Sport 已经在我国正式开售，售价方面是一个不到14万的令吉了，所以这个价格买这一台日系的小钢炮，你觉得如何呢？我只是觉得没有手牌有点可惜了。第三则新闻，又是一款新车，长轴版的 BMW 3 Series 真的来到我国了。BMW Malaysia 在上个星期终于正式发表了这一款车。那我国的长轴版只有单一车型，也就是 330Li。那这个 330Li 呢，它也是拥有这个 M Sport 的套件，所以在外形上它还是相当的运动化的。
而这个 330Li 呢，也搭载了和 330i 一样的 2.0 Twin Power 涡轮增压引擎，这个是高功率版本。它的最大表现表现为258 horsepower， 峰值扭力则是400 Nm， 并搭配 ZF 的8速自排变速箱，零到一百的加速为6.2秒，只比这个 330i 慢了0.4秒。330i 在车长部分呢，是比这个标准版的 G20 还要长了120 mm， 达到了4829 mm 那么长。而在轴距部分也是比标准版长了110 mm， 这也让这一台长轴版的这个腿部空间部分呢是长了43 mm 那么多。那除了后排的这个空间表现更加好以外呢，这一台车它的这个尾箱空间也是有所提升，达到了480公升。而在内装部分 ,330Li 也是和标准版的 330i 大同小异，同样拥有这个 M Sport 的运动方向盘，可切换11种颜色的氛围灯设计，12.3寸的全液晶显示仪表盘，以及10.25寸的 BMW iDrive 7.0 多媒体资讯娱乐系统，并且同样支援 MyBMW App 线上连接功能。不过后座部分才是这一台车的重点，首先它就采用了这个咖啡色的内装色系，比较奢华一点啦。然后在后座方面呢，除了腿部空间更加的出色以外，它的椅背也是稍微比 330i 还要倾斜一点，坐起来比较舒服。不过这台车并没有这个老板级的后屏幕设计，它只是在这个前座座椅的后部多了氛围灯，然后在 armrest 这个杯架有稍微不同而已，这一方面还是稍微比较不够奢华。那这个 BMW 330Li M Sport 呢，目前是以 CKD 的形式在我国组装销售，它的预售价格为300,800令吉，比这个标准版的 330i 是贵了一个20,000令吉左右。而估计也因为这样呢，这个小改款的 5 Series 将不再会推出 520i， 而是让位给这个 330Li。所以后座买家们，你们会考虑这一台长轴版的3系列吗？第四则新闻还是关于我国的新车，那就是这个我国版本的新一代 Isuzu D-Max 规格确认，确定将会搭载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那 Isuzu 马来西亚在不久前就正式公布了这个新一代 D-Max 在我国的规格了，那他们这一次是把这个重点放在先进主动式安全功能，因为他们的这个功能之多算是我国的皮卡界的首见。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一看这一台车它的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功能到底有多厉害。那从旁边这个列表就可以看到这一台车的确它在这方面真的是相当的丰富，除了那种比较基本的车侧盲点侦测、后方横向来车警示、前方碰撞预警、自动紧急刹车等等以外呢，它还具备了比较高阶的主动式定速巡航，而且还是具备低速跟随系统的功能的。除此之外，这个新一代 D-Max 还支援踏板误踩缓冲系统，以及另外一个我觉得蛮厉害而且也是这个Isuzu有在重点解释的功能，那就是 Turn Assist 转向辅助功能。那根据原厂解释，这个 turn assist 它其实是在当你做这个转弯的动作的时候，一旦车子侦测到附近有这个来车或者是有物体的话呢，它会做这个自行刹车的动作，确保你的车子不会撞到任何的物件。我觉得是相当的厉害的啦，而且这台车它前后都有雷达感应器，在侦测方面呢是更加的敏感的。而Isuzu也提到他们这个 ADAS 也就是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呢是自行研发而成的。那这一个新一代的 D-Max 在 Asian NCAP、 Euro NCAP 还有 Australia 的 NCAP 都是5星的评级哦，所以要说它是最安全的这个皮卡之一呢，我觉得完全是没有悬念。那除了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以外呢，Isuzu Malaysia也公布了我国的新一代 D-Max 将会具备两种引擎可以选择，分别是 1.9L 以及 3.0L 的柴油涡轮增压引擎，搭配的变速箱呢是6速手排或者是6速自排。关于这一点，等到这一台车正式发表以后呢，我们将会为大家带来更多详细的资料，大家就敬请期待，敬请留守我们的频道好了。好了，以上就是这一期的每周360的所有重点新闻，那都是新车，而相信接下来也会有更多的新车来到我国市场，就不知道你们有期待什么新车来到我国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我是小明，喜欢这一期的影片记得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还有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拜拜。